说起恐龙，人们对它也是印象深刻。早在很久以前，恐龙可以说是地球上的霸主，但非常不幸的是，这些恐龙仿佛在一夜之间全部都消失不见了。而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原因，很多人也猜测当时发生了难以形容的灾难。但也并不是所有的恐龙全部消失殆尽，也有一部分恐龙进化成了我们常生活中一些动物的样子，毕竟为了生存，它们也不得不这样。这不，就一名男子称自己家养了一只奇特的宠物，拥有着恐龙的血脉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现如今养宠物的人是越来越多了，随着人们对于动物的了解越来越多，各式各样新奇的宠物也都出现在人们家庭当中。就比如说这名小伙养的宠物十分的特别，当人们看到这个宠物外貌的时候，确实发现它有几分像龙的样子。而根据了解才发现，原来这种生物的名字叫做褶皱龙，虽然比较像龙，但却并不是真正的龙，而是蜥蜴的一个品种。不过这样的小家伙脾气还是十分暴躁的，虽然经常会被当成宠物养在家中，但是却要时时刻刻都非常的小心。而除了这名小伙之外，在世界上还是有很多人经常会养一些十分危险的宠物，也正是如此，经常会有一些悲剧的发生。所以说在养宠物的时候，还是挑选一些比较温顺的动物。